过去，你会累死。已经打了大概加了10分钟，50分钟了。够累了。打了1节课了，打了1节课还没停。没事。还一个，还一个。手张开，手张开。可以，没有看到最后，你都不知道。等下后我们拍摄。上面没射手啊，就那个可能稍微能射一点。加油！防守。逆转，开始，快点！金神加油！
是延长哎。哦，就是因为我没来哦。好，那个辛苦的戏剧杯终于结束了，我们现在在换算成绩的同时，麻烦各队我们就到楼下面来，好不好？到场中间来，好，准备颁奖。好，我们准备颁奖，我们先颁发。没事啦，不要哭。